个品牌对我而言都是一个独立的个体，空间规划的时候其实就像是在帮他们定妆一样。从视觉层面来看的话，就是透过色彩或是一些软件的搭配去塑造它独有的精神跟美丽。打破传统商空意象，描绘品牌独有气韵。周艺玲设计师擅长以细腻色彩勾勒潮流美学，设计师将如何挥洒艺术画笔表达空间张力与个性呢？这样的空间对我而言，它就是一个优雅时尚名媛的感觉。主色调我们就是以粉红色为主，所以我们在壁纸的选择上面，我们是用灰色搭配了主视觉颜色牡丹粉作为它的主视觉，但是灰色壁纸上面我们加一点金属的质感，所以在光打下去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些不一样的亮面层次。因为空间坪数不大，可是必须要融入很多不同功能供客户使用，它等于是一个开放性的地方，所以我们透过一些环境心理学把舒化区设定在最后面，又不想让它被边缘化，所以用了粉色的日本马赛克去搭配，然后呢搭配一点金属漆，让它有一点比较梦幻一点的效果。在舒化的过程中是最长时间的视觉停留，那我们希望透过镜子的反射看到后面一些比较浮夸造型的物品，去增加一些人的视觉印象。选择白色是因为想要跳脱真实植物的颜色，因为跳脱真实的颜色，它的想象空间会比较大一点，让人的印象会深刻一些。对比刚刚的案子，这个案子它的味道比较是一种东方书生的感觉。客户突然他给我一幅水墨画，是妈妈的收藏，那他希望放在他的店里面当作是一种精神的象征，所以我们就是以这个水墨画下去作为发想。它刚好是在一个东方韵味很浓厚的风格跟在捷运站旁边这种有点冲突的对比，所以我希望把它营造成是一种东方书院的感觉。在这个空间里面，因为吧台它是最主要的一个空间视觉，就是人走进来第一眼可以看到的一个地方，所以我希望它就是一种舞台的效果，里面的调酒师就是演员，然后是一场就是即兴的表演。为了不让东方气息显得老气，所以我们使用自然的花梨木跟瓦片做一些小细节的堆叠，去营造书卷的气息。为了营造那种就是比较粗犷的感觉，所以在酒柜上面我们做了深色的木皮搭配了铝脊型的灯光，去做一种视觉效果的延伸。墙面的部分我们就是用清水膜去营造那种比较自然朴质的感觉，因为我想要让这个空间里面有比较阴柔的一面，所以我用了玫瑰金天花板，灰色的墙面上面又可以看到一点玫瑰金的细致效果。二楼的部分我们想要呈现一种比较慵懒放松的空间的味道，所以我们设计了几个书柜跟座椅换成是沙发的座位。书柜的设计我们用孔雀蓝搭配了玫瑰金的线条，那想要呈现出一种东方的气息，让客户坐在里面的时候有一种隐蔽的感觉，跟书柜融为一体的效果。天花板上面我们设计了亚克力的艺术品，把它定调是艺术品去呈现，那上面是水墨画的喷印，其实是刚好呼应楼下妈妈送的那一幅画。那其实在灯光打下去的时候，它打在后面白墙上，它会有一些水墨的阴影效果，那会呈现出不一样的感觉。完成的一个美发 SPA 品牌的商业空间，那其实它给我的感觉就是一种女子在庄园里面散步，然后旁边有很多蝴蝶跟随的感觉。在色调上面我们用比较朴实一点自然一点的颜色木质调，然后去搭配了金属的特殊漆，那特殊漆里面我们加入一些玫瑰金的成分进去，所以它在大地色系里面又可以透过光影的效果有一些金属的反射。
柜位上面需要让人家走过去的时候有一种眼睛一亮的感觉，所以在空间的设计上面，我们设计了一道网美墙，请了花艺师来做一些花艺上面的设计，就有点像是在庄园里面的很浪漫的空间。我希望在我的空间里面都有一点就是自然啊，或是一些女性的柔美元素在空间里面，所以其实对于花艺这一块啊，或者是软装布置这一块的话，我们会加入多一点心思，因为我希望在空间里面它有一种平衡感，不会特别偏向于哪一个部分的客群，比如说男生或者是都是女生，就希望都会有一些中性的元素在里面。我希望可以把美感生活透过不一样的方式分享给大家，因为我觉得美这件事情其实它是可以被培养的，那其实透过不管是花艺啊或是看展啊这些，我觉得是可以提升每个人美的素质。近期我们也请了意大利的设计师来做了美学这件事情的一个分享会，那希望透过不同的国度的人，他们对于美的看法的不一样，可以彼此做一个交流跟融合。未来我们也会在办公室举办像花艺课啊，或是一些美学课啊、书法课啊这些，就是比较生活化一点的美学课程。希望可以透过不同的美学课程，让来参与课程的人去找到属于自己的美学生活方式。钟艺林设计师以锐利艺术美学、精巧材质混搭，绽放空间艺术光彩，透过商空独有表情，唤起宾客深层感动，打造全新消费体验。想看更多钟艺林设计师的精彩设计，请上网搜寻设计家。